或许不是每一天都能安安稳稳，但你没有逃跑。你在疲惫中扛起责任，也学会将不适合的人事物放回原本的位置。或许曾有低潮与迷惘，但你没有让自己困在原地。过去那一年，我们没有变得特别厉害，却更懂得诚实面对内心，不再轻易的放弃。走到今天，不是因为幸运，而是一次次的选择，选择看淡，选择勇敢，选择相信。这样的你，老天终会眷顾。记得犒赏那个踏实，渐渐活成理想模样的你。2026，请继续照顾好自己，稳稳的走，慢慢的活。